大家好，听下阿妹唱新台的山歌吼，咩传统的，听下。榕树呀发得金呀문어日头拉是好了亮啊，切家做人爱知心烦哦，命系客家乡系南庄哦，水流到处啊就水淹哦，黑麦含到注中年哦，阿公啊阿太后水下么，爱讲下辈长喜现哦。有心去拜八公庙，就爱烧香爱求车么，这是讲袂拄爱晓，俩张客家改人生哦。主唱好是超强势哦，李宗明才人人知哦，莫输人文输国语哦，下辈爱通全世界哟。注重年哦，注重年哦。出世就惊欢笑吃无，翻山就惊苦年松哦，传本子孙万万年哦。OK，感谢你听。